大家好，我是 Henry Side。等一下哦，我等下见。我回来了。对，我们今天又回来了 ，Kinder 耶！对，这些都是我上次得到的礼物，我觉得这个还蛮酷的啊。对，就是很像射东西，可以看到可以射出去这一片，你看这样。哦，没有成功。我要射你们，看好咯，我要射你们。哦，打到你们了，对，这个应该都像这样的，所以我们来打开我们的神奇魔箱吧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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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打开了，里面就是2颗 Kinder， 今天要开2个 Kinder。先来打开玩具，玩具很大，感觉很好玩哦。是，还蛮酷的。注意一下。这个有点难，所以我煮完再见。刚起床，还很累。对不起，这个东西根本煮不起来。对，所以我们等下再吃巧克力。我们再开一个，这就做一个。有人放屁。又有怪怪的字了，那有怪怪的字，我们来拼拼看吧。这个非常难，所以我等一下拼完再见，然后有可能也不会拼完，对。大家，我拼完了，球不会弹，可以看到不会弹，当然是球，可以放在手指里面，放在大拇指里面，对。我想要看，请等一下。对，所以我先把你们，对不起，先把你们拿上来这里，看在一般的桌子上会不会弹，会弹一点点，对。所以今天的 video 应该就到这，我今天得到非常多东西，对，所以今天的 video 应该就到这，记得 subscribe 按赞或是订阅，所以下次再见，拜拜。